该闻名名，关怀因为尽了你。你是该闻名名，因我成功妙的生。你是该闻名名，因我成功妙的生。各位维新贤士、法师、讲师、同修，阿弥陀佛！啊，我们继续为各位来阐解维新圣教暗心真经。维新圣教暗心真经，啊，到最后来是在开示。啊，宇宙、人世间五大学术智慧与大自然融合为一的三一命普相五大学术的智慧，三一命普相都是相互融合，三。也要一啊，这一座山破坏了，如何把它稳定水土保持，这是一，山也要一命，山也有山的命，所以大陆现在建设很多，今天看了一座山，再一个礼拜去，这座山没有了，被挖了光光了，有它的寿命哎。普，普就从这里甲到乙的地方，啊，这里到这里，啊，这个山被挖去了做什么？命运未普哎，有的挖去天台，有的去挖去天谷山谷。啊，有去挖到各种的用途是普哎，啊相，这天起来的山，或是一个庭园，都、就是相哎，所以山里面普相都环环相扣啊，不是一般所讲的那么狭隘。所以王禅老祖告诉我们维新弟子，一定要有真正的禅修。你要禅修，要懂得易经。你不知道易经，一定跟江湖术士朋友们，还有跟社会大众、凡夫大众，看山还是山，看水还是水，而不知道怎么来应用山一命普相啊。它的哲理呀、啊，山上有各种各种的植物、动物、树木啊，有如啊这个树木，台湾这几一二十年来，就是对于树木的运用，就是灵芝。而灵芝的问题，因为医学上的相互的斗争，相互自我保护，而都想尽办法用不同的方向来保护自己的啊医学上的立场和地位，所以就否认了灵芝的功能，它的功德啊。我们好多信众大德，就是很多怪病、莫名其妙的病，啊，经过仙人指点，啊，就去找灵芝，啊，怎么样来煮来吃，水来喝，或者有的做成粉，提炼出来，有一个小小小小的一小粒。而当你含在口里，生津解渴以外，
从肝机能直接就往上来提升。我们的身体循环从心火啊，火生土脾脏，脾脏开始生肺部冷能量，肺部然后再来生肾水啊，肾要有这个资源，就是肺子金啊，然后到肝脏，肝脏就是木啊，所以有的植物它就给某一部分的能量，然后再刺激反应回来，这都是三一部命虎相。所以神农是日常百草种百毒，所以我们人从空界投胎到地球上来为人，为人之后必须要靠着山河大地五谷各种草木相辅相成维持我们人的生命嘛。哦，所以我们人来到世界上有各种人的智慧，他有不同的智慧，同样是依照让自己的身体，他的依法有的从中间一扎进去就往两边跑了，有的从最后末梢里面来医治然后往上回升，有的从上下直接往下撒，各有不同嘛。所以神农氏五千多年了啊，他的日常百草种百毒哦，这个祝福留下来才有本草纲目各种的医学医术。你不要小看树下的一棵草会生在你家里屋前啊，一棵小草它都带着天命，它来到你家里在这里长出来啊，就知道它跟你有缘。第二，它知道我们人有一天会生什么病啊，它可以帮助你，结果我们不认识它嘛。所以我们来到世界上是美好的人生，但是我们要了解到我们身体上的结构确实需要有智慧的啦。啊，尤其山河大地哦，它每一座山有一座山，每一座山的功德力耶啊，每一座山有它的威权啊。上一节我们讲到啊，这个啊，禄存星，禄存星就是贼星嘛，你住在附近地灵人杰啊，你住在禄存星的后面地灵，人贼啊，我应该是地灵人杰，结果变成地灵人贼，哈哈，多得不得了。有时候哦，我喜欢到山上到处跑，看一看那里的人的民情风俗。有的一进去看到，哇，这里的山乱七八糟。啊，有一次我到某一个地方去，我们一个师姐她的妈妈往生了，我还去帮她看过祖先风水，结果到她家里看到那，哇，那个是寡妇山呢，啊，那个是区域都出寡妇。我们的师姐说啊，那个地方都是靠海，啊，在年轻的时候先生在很壮才能出海打鱼嘛，结果都是海上遇难了，所以村子里面都是守着啊小孩子的年轻妈妈，
他叔你怎么知道呢？三行嘛，看出来就看得出来嘛。所以地灵人杰和地灵人贼啊，所以我们勉励各位，你们有空多来研究易经风水啊。我们的书出版社出了很多啊，出了很多啊，书这么多年来我所讲的所开示的一些真理啊，出版社社长圆和法师啊，他很慈悲，他书我要钱呢。好啊，要钱你自己想办法吧。那他就把师父所讲的拿来出单行本啊，这来卖，来义卖，作为经费再印。所以我们像这个书这个经都免费送给大家，这个都送给大家免费的嘞。而光这个什么这本书风水学的奥秘阳宅风水学，我这到现在统计也印了180几万本，一本20块，就3600多万呢。这钱哪里来？就是十方来布施供养嘛，大家让法轮转嘛。人生百岁一场空啊，名啊利啊富贵不相逢哎。所以希望各位维新贤士同修，我们要体悟，能做尽量做啊，给人方便就给人方便，也是功德啊啊。所以我们在世间上，山河大地都是我们的老师，我们要学山它的性能啊。那上一节讲到文曲星啊，文曲啊，文曲势力，文曲比价，形如比价啊，又如浪涛，坐向皆宜。这只浪花，这可以放笔的，可以放笔，也是笔架，笔架。好，要是水星，水星行，你可以向房子这里可以向着笔架出文人，出文人。你坐在山下啊，也是出文人。这个出文人啊，这是玉啊，玉的玉文人啊。所以我们先我是对面都是那啊水星行，所以我们来这里拜老祖了，回去头脑清醒，赚钱的多的人不得了啊。我们亲民党的党主席宋楚瑜是我的叔叔啊，他的夫人有一个一年碰到我们的很多师兄说，哎呀，你们的混年叔他很有钱呢，说我很有钱啊，那个道场盖那么多，印那么多经书跟人家结缘。事实上师父很穷，但是我要用钱就有啊，因为来这里拜老祖了，回去头脑清醒，生智慧，赚钱嘛，就是这样来嘛。哎呦，只要我们用在正当的普利人天的啊，然后我哪有不能做的事呢？所以我们懂得风水学，你要去设厂，要住家，要盖庙，嘿嘿，我告诉各位同修，风水学你不要忽略啦，不要乱搞啦。啊，山顶无一穴，免惊你大坑都要穴，山上没有一个穴，不怕你每天在那里爬得喘不过气来。所以风水学是给我们智慧，我们赚钱是用智慧嘛。天底下没有人白白送给你的钱财，而是
要用运动智慧，大家学易经，做人处事可安心嘛。大家学易经，功夫公司客户无欺心啊。所以我常常跟我们很多师兄企业家，拜托诶，你明年哦，你信有个幸福诶，你若要红了去啊，你要给人家倒了钱拿来一半给我印经书。然后尤其我们现在要印维新道藏，每一套15615册，165卷，啊，将近要花8000万，钱哪里来？我就跟所有贤士同修，你们要被倒闭的钱拿来做功德，你们还赚一半，我也没有赚，社会大众赚一半吧，那不是好了吗？所以要有智慧啦，嘿，来五黄连贞，明税包容，杂乱无章，坐相不安呐、啊。连贞星就是物极，啊、哦，物极嘞，阴阳变化不一，三行有的属阴，有的属阳，啊、哦，有的凹凸不平的山。啊，山里面有各种各种不同的山，比如说这个山里面有的是这样的，也有这样的哈、哦，也有这样来的，啊，这不整的山形，那叫连贞，连贞星，啊，你说房子坐在这边，向出去，你所遇到的人交的朋友。都是阴险，变化不一。自由，那你若是坐在这里，那么这些在这里山下的人，你要跟他交朋友、做生意，你就要小心。哎，皮笑肉不笑，不是人不好，他的思想就这样嘛。杂乱无章，台湾好多这种山形，看得很恐怖，但是人住在那边不晓得，啊，进去看一看，那里的人好像都在勾心斗角所表现出来的形象，哦，说我证到了，嘿嘿，谢谢阿弥陀佛。啊，所以地形你要知道，你出国去到处投资，啊，建设工厂，尤其要到山区的，你要小心，啊，若是你不懂风水，你也常常掉进水贼窝里面。啊，我们台湾某一个地方有一个。山形啊，这个山形呢，看得很漂亮。在清朝日本时代，人从凡是走进到这里面去的，都被抢，连牛。也被牵走了，表也被带走了，裤带也被拔走了，这里面住的人。后来日本时代啊，有地理师看到这是狗，好、啊、这狗头高头山，人进去了他就轰轰轰就被抢走了，高阳丘嘛，甚至有人被杀了。而在日本时代，就专门用他们的公安啊抓来枪毙，就打就关，才把这个平静下来。这个是山形啊，啊、哦，这一点呢，大家要了解这个地灵人杰的法则啊。605戌入东升呐、啊，啊，成就无比。
坐相接力。啊，五曲线就像我们生活室啊，这对面出去啊，原来上面土星在脚，我们的仙佛寺就在这里，这乌溪啊，向着这个山是土星巨门，到九二一的时候，九二一上面都滑下来了。变成五曲，所以原来是土生金，向着前面。哦，所以我们仙佛寺面向了九九华山面贵尊严，华山何事国孙焉？左仓右库藏屏障，南西北港会岸前，湖海星辰。这都是湖海，好、啊，湖海星辰来拱照，八百烟花列两旁，九七来朝去诸贤，贵手把文紧固守，可惜生欢雄霸聚，此地抛荒待时闲。所以禅机山仙佛寺，易经大学所有的同学们。老祖上天给各位的果位啊名号为贤士，所以有忠孝仁爱心力和平八贤士，八卦八荒啊的八贤士，这是我们当下维新圣教同学们应该懂的真理和珍惜。祝福各位。本节目由中港道场赞助播出。好，我们继续来为各位讲解安心真经。安心真经是国泰民安的法宝，是安祖灵的法宝。而无论你是住家工厂，或者祖先的风水宝地，都是不能违背的九星、吉星和煞星，而可笑的巨文星二黑，啊，势力文曲星可以向和可以坐。啊，五起六白可以做，啊不，其他都是最好，你要有相当的把握，不然弄巧成拙。啊，尤其啊，当下我们中华民国各界学者。一直希望总统府移到这个阳明山下的官渡大平原，这个不是国家重要的啊建设宝地，所以主人不做。要我迁到那里守护神，那就不对了啦！啊，在这里再三的强调。那我们当下，我们再来跟各位了解九星六白五曲，就是将帅、首领、主人、君子、学者、教育家。
军事家、政治家等等的宝地吴起先。所以山河大地你要借力使力，若是不会风水，凭着你自己艺术美感，哇，那你就吃大亏了啦。啊，曾经我们有一位老信徒，啊，他呢是对于啊艺术非常非常有兴趣，所以出去买了很多相片，尤其帮我的相片买到啊，这边的通红就有只大戈壁，大戈壁的形状不知道哪一个国家的哦，他得意洋洋，他就放在座位的背后，我去看，哎呀，这口罩都丢石头，我老板，你这张相片你怎么安在这里？哦，这个嘞，他是出国去买回来，这一张很贵，而且是摄影比赛的上上品，所以等他买回来，我说多少钱？20万。你这20万你要亏2000万，因为你后面做的这一个禄存，而且这个山呢都绑山破军，破军是官司口舌，禄存劫财，劫星争斗官司啊，这是口舌。你这个有没有感觉回来之后挂了，坐也不是，站也不是啊，事业上常常吃闷亏。叔，我要请你来就是这样，我只有这张图而已。他说只有这么简单，其他没有的，没有其他，不贵，心头贵啊，这一张让你会破产。哦，他不止了2000万，可能了不2亿呀。我你这张图不要啦，拿去烧掉好了，因为没菜了怎么办？我个穷，没事花个水烫。哦，他太太就气耶。哦，太太，我看了就好像会说，我们好像是家外快完了，这是禄存星，所以各位挂图要小心啦。哎，好来，七次破军行。败破三行啊，啊，口舌劫财，坐相大凶。七次就破军星，败军与败将啊，一窝破军帮刷了，前面刷了帮也就破军，还有你看出去这个河流的，你见到白白的石头，那个也是破军，散兵如沙，破军。若是你事业向着工厂向着那里，我告诉你，你生意做不起来。啊，曾经我们一个老信徒，他到台中，当时汉溪还没整治，哦，看着前面的沙堆啊，那还有乱石一大堆啊，又有人到洛寿底下
我你那把枪毙啊？嘿，把人也管他哟，别人都管他了。但是拜是你，你要注意，心胸不要那么狭隘。啊，你去买图，全部你看得到了，敢盖上去？哎，师傅啊，还盖上去还开个咋办呢？我你的事业败了，那不止那一些的。所以那天晚上越想越不对，师傅讲的道理，他工厂收到这里订单全部没有了，而所做的都是货出去全部回来，后第二天又跑来了，师傅我手痛啊啦，你看要哪里的图才好？那好了，既然这样，我就把它算财荒财爻的方位去买图来铺上去，铺了十天，花了十几万，啊，铺好了，过了差不多一个多月、两个多月，啊，以前的老客户订单都来了，哦，哎呦，好高兴哦，啊，赶山啊来拜拜啦，哇，你酸酸啊！那个寡衰来拜老祖，衰衰哦，这摆有精啊啦吼，啊啦就稳下来了。所以破军，你看到刷榜刷，曾经台湾某一个汽车厂的公司，啊，他的工厂，啊，就是这样，啊，工厂很大的工厂，汽车零件工厂，路这样来。啊，这里一个山被挖掉了，这个山也挖掉了，他的门就从这里出去。哇，你这破军呢，你也会修除啊？又是在南方，南方为火，啊，你这个破军破去啊，啊，帮山人开路挖掉的嘛，也会修除哎。你这里又有地。啊，你移到这里来好了啦！啊，这个轰掉，讲唔相信，啊，得甲因当处长，啊，当处长叫来找我，结果我讲无要参考，我甲问讲你找我要死哦，哦，无采我的时间，你讲老师，我会包红包给你啦，我不是要你红包，你的损失，社会的损失嘛。啊，他就没有改，就没有改一个门。啊，他又去请原来的原来地理师。啊，地理师，哎呦，这未来赚几万啦！破军不懂得三行，不知道破相。啊，在差不多四个月左右，啊，从这上面焊接，焊接的那个灰塞往下掉，整个的工厂。将近五亿到六亿的材料，汽车材料全部烧光光，破军破败，啊，真的，他们的经理还来跟我说：“师傅啊，是累了哈，对不起啊，我那时候对不起，白起领导的代志啊，俺当处长叫苏立冠，我白起，无采我的时间。”门改过来就好了，搞不好了也改了，唔知改无我唔知。哦，所以破军是破败，爱注意，嘿，反正多了帮刷都败。哦，这点呢爱学习。有时候你们到大陆啊去收藏，啊收藏呢，大陆都到处乱把这山头都挖掉呀，啊，比如这样。原来有一座山脊啊，啊，那么原来绿绿的很漂亮，很漂亮。结果大陆在挖出一个礼拜，这个山没看啊，挖去一个人挖一半。我也一半，
你开始就要拜，一日走，吼吼，那无吼，真紧你就都靠桥。哇，这就是破军，破败掉了。哦，啊，就口舌是非一大堆啊。好，这点在开工厂的要注意嘿。再来八百虎星，好，五起左相，虎国右民，君子之臣呐、啊。啊，那虎星，虎左的虎星，啊，这个呢，这是五起，这将元帅。首领，这位虎星三行，这位土星金星，土生金，这是金虎星，这边是武曲啊，武曲的右臂星啊，这左虎，左虎右臂，这个是将帅之格。本啊，这边是木哎，这门文相，啊，武将。所以总统开会的时候，重要会议啊，左边就是一个秘书长，这边是国防部长，一文一武，中间将帅，啊，左边就是观音，右边四字，大四字。大四字叫魄力，是行者，行者，啊，这边是智者，是观音，啊，中间是元首，主帅，啊，元帅，主人，啊，所以这个叫八百，圣经史第八的八百，这边是九子，第九是九子是火。这才是真正的皇帝帝啊！在好多年前，台湾有某一个企业家死了，哦，就请很多地理师在北海那边，哦，说那个皇帝帝也出皇帝，哇，胡说八道，哈哈！你无讨好主人啊，你袂大仙，红包都袂大包啊！但是愿挨愿打愿。啊，都喜欢听好的，那好了就好了，个人的福报一点吧。那说证明，哎，这个老板原来德福没有做好，啊，涨了多久？问题都来了。啊，所以各位风水学是顶天立地的，啊，这个法宝啊，啊，啊，所以走向。文曲，哎，文曲，虎国良相，九子必先，战神英雄，君王右侧，镇守疆土。啊，所以你看到像这个，都是后面都是三叉旗子。后面三行这些呢，啊，你皇子住在这边，后面九子火，就像火焰山，大陆的火焰山。啊，这里的住在下面的，就是出将领，出好打仗的，
这个就是旗子嘛，旗子，身上挂旗子挂帅，像太子爷，啊，身上挂着旗子，插着旗子，招先锋的啦，啊，这是元帅型，啊，元帅，万岁型，这是将军。将就或是军，好打仗。里面像你所遇的人都是军人，也不错啊，各有千秋，各有天命嘛，准得不得了。啊，若是你要到这个区域去开花设厂，你得爱为了本领干修剪。那无哦，免多久你就惨败荣归。哦，所以破军绝对不能做。好多年前，差不多11、12年了，我要买一星大学的地。啊，在某一个地方，那崩山，拢崩山。这一块有一个地，这边是河，啊，这块地要卖，这里又桥过来，路，啊，桥，河，那一个人介绍人说，老师这里有八甲地，啊，这个很好哎。我一看，我哩免消磨，家人拢出恶霸，家人吼，啊，你都无所不作、无恶不作的人，拢出去家。啊，家人山下家人拢作霸的。我好买了，当然不好。哦，回来我们是又是的共修。等到下课了，才跟人讲，老师啊，我跟你讲啦，迄块地卖卖嘛好啦。啊，遐个人较早人去买的吼，脚咧机放伫遐嘛，去用偷看的啦。啊，你工料数咧，天灾来收是无呀啦，内底物件拢空空啊。啊，这就出那一些凶神恶霸破军嘛，遐人要说不说吧？遐个地遐要协调的啊。哦，所以地灵人杰，我们要懂得地理，山河大地的法则。哦，来，上来山神水神嘛一样，水神嘛山神嘛有伊个，啊，这里。啊，三行，还乎，还乎，还我天人，皆应修行，修正过去没有智慧的思想和知见，你要啊学习正法，啊叫做修行。你才不会误人，你被骗，你有罪过；你骗人，罪过不大。啊，在那边以人为伍，罪恶滔天，因果屡报不爽。所以，我们维新圣教所有贤士同修，我们出版社凡是有风水的书，你们一定要去买。啊，不是要你们的钱。而是要人民平安，所以王禅老祖一直勉励各位：易经新华妙难文，百千万劫今重现。我今勤洗朱妙华，愿此功德皆回向。祈愿龙天护法保苍生，化解干戈是战争。愿人心相同爱，同祈世界永和平。祝福各位。
本节目由